Hello，大家好啊，我是刘二婶。接着给大家说啊，上回呢主要说到那个啊，我呢就是以各种方式吧，想回归这种正常生活，就是不想再去过那种在妈阁那种灯红酒绿、不靠谱那种日子了。作为我父母呢，还有老婆孩子呢，他们也是这么想的。他们就是说，他们的想法就是说，希望我能稳稳当当的有个工作，像他们都属于比较传统的那种人。你像我的想法呢，我之前听一个老先生跟我说过，人这辈子，如果你把每一步都走对了。就是按部就班的走对了，那你的人生就是一个最大失败的人生。你像我们就是说，把人生归纳起来，就是前20年上学，中间这20年呢，不是中间这40年呢上班，后院那20年呢上医院，这就完了，基本上就是这么个流程。那如果说咱们就是这样的话，人来这一世界上这一辈子，上学上班上学上班上医院，当然中间也有娶妻生子、买车买房这种东西。如果说咱们就是把这种事儿走这么一遍流程，那我觉得这样的人生毫无意义。也可能说有的人觉得人生根本就没有意义，但是我觉得人生就是你每一天就是做自个儿想做的事儿。因为，你这辈子就算挣下了金山银山，你走的时候也是两手空空。所以呢，其实怎么讲呢？去妈葛这件事儿呢，更偏向于是我自己的一个兴趣爱好，或者说一种人生追求，不是说为了逃避什么，或者说其他的一些想法。那既然他们说想让我上班，那我就上呗，觉着弄那个麻辣烫饭馆也不靠谱，就是上班去。上班呢，那个我哥们那亮子呢，就给我介绍了个地儿他自己弄的，他那会儿呢弄那个电子商务，电子商务做京东的卖什么呢？卖鞋。弄了一个品牌叫宝蟾路，跟我说让我帮着一块弄，就是每天就是把负责整个产品，连拍照带那个上传带产品信息编辑，甚至是售后客服，我都要去操作，当时呢找了一个找了一个哥们儿，就是整个就是亮的这个团队里边的。这哥们儿是负责拍照的，当时呢有一些产品，就是一些鞋这个亮子呢安排我跟这哥们儿到了一个地下车库地下车库找了一个地儿，然后呢摆上那个背景布，弄上几个大的那个补光灯，然后那哥们儿呢拿着一个那种单反相机吧就过来了见着我呢就说，哎哥们儿，得来了开弄吧。然后呢，他就说：“你先帮我把那鞋先摆到那儿去。”这上来呢就开始支吼我。我研究呢是什么呢？是干事儿，踏踏实实把事儿干好就是从妈葛那种生活呢，回归到这种朝九晚五、日出而作、日落而息这种正常的生活状态去。我呢就干了咔咔一摆那个鞋呀。侧面鞋底儿鞋壳里头鞋标啥的，全都我负责摆位置。那哥们儿呢，咔咔跟那拍照，我们俩就这么配合着。拍完一双呢，我再拿下一双摆过来，然后正面、侧面是吧？鞋底儿什么的，各个角度，让这哥们儿咔咔跟那拍，然后呢，我就跟那个哥们儿干这一上午。这哥们儿呢，咔咔跟那拍的挺起劲儿，到中午呢，亮子呢给我们俩一人叫了一份盒饭，就送到那地下车库了。
咔咔，我们俩就跟那儿吃啊。我说哥们儿，你这个摄影技术行啊。我说还凑合吧，啊，就是玩儿。你看我这摄像头没有，8万多，啊，然后这个机身也不知道多少钱，然后那个小那摄像头3万多，你就算这个啊，这得多少钱呢？我跟你说，不瞒你说啊，就这些东西加到一块儿，至少20W，啊，够买辆车了。你说我花多少钱？花扯了。我说这确实是，啊。下午我俩呢又去那个把其他的鞋呢都拍好照，然后这一天的拍摄任务呢就算完成了。回头呢，那哥们儿呢就是回去修照片，然后传给我，我负责去刊登。那个刊登那个鞋子那地儿呢，就是一个大的那么一个办公室啊，那个亮的呢租的那么一个类似写字楼那么一地儿啊。我还有一个叫孙鹏那么一小伙子，那小伙子主要负责那个售后客服这一类的，我就帮着上传弄。后来那个。我就跟亮子说，我说咱们这个就是以后薪资待遇怎么算呀？就是说我帮你干这个，他说现在呢，我也处于这个创业初期啊，现在福利待遇这一块呢，暂时还不好说啊。我说那行，那个那就先弄着吧，等以后挣了钱再说吧。我呢也没太想太多啊，因为什么呢？因为也没打算说。一上来就挣钱，因为毕竟去了那么多年马革，跟社会脱节了。我想着就是利用这段时间呢，就适应社会。后来呢，那第一我没跟亮子签劳动合同，第二呢，我就也没跟我提什么工资待遇，我就只当是帮哥们儿忙。没过几天呢，就是我那会儿呢，有时候得接孩子去下学。啊，然后我就说，我得早走会儿。我这一早走呢，过两天呢就出来一哥们儿啊，出来一大哥啊，戴一鸭舌帽，弄一大风衣，就跟过去那上海滩那大哥似的，就说亮子怎么回事啊？啊，这哥们怎么老早走啊？啊，那个亮子说，哎，哥没事，一会儿我跟他说说啊。然后呢，我一看这景儿，我说亮子这怎么回事啊？这公司不是你的呀？他说不是。这个是什么呢？整个这个写字楼啊，还有产品啊，都是这大哥的。啊，我呢就负责说整合咱们产这么一个团队，然后帮他去在这个京东网上去销售。啊，咱们主要是负责销售，人家提供这个场地，提供这个办公设备，提供产品。哦，我当时呢心里就凉半截儿，我说那就没得玩了，你这个东西是吧？什么都不是你的，纯是给人打工的。后来干了没几天，我就不干了，因为什么呢？因为干了那么几天，亮子也没跟我说到底怎么着，就是说我们到底是我算干嘛的？是给他打工的呀，还是说合作呀，还是说怎么着？连这个薪资待遇也没提。然后呢，人际关系呢，事儿还忽老多。啊，我就又那什么了，又说再找个别的活干。我呢，之前呢有一同事叫二哥，啊，跟我说二婶啊，你要是说想找工作呀，我给你介绍个地儿，啊，到时候你跟着我一块儿干，啊，我说行。二哥呢说，那下午2点啊，你跟我去趟那个马连道那边，到那儿，啊，我带你去个地儿。我说好嘞，我又跟二哥约到马连道。到了马连道呢，那二哥呢带我去了一个马连道附近一个挺破旧那么一个，都算不上写字楼啊，就算是一居民楼吧。但是它改成那种写字楼，就是里头有各种那种小公司、皮包公司，或者说甚至是诈骗公司。然后进去之后呢，他带我进了一屋，那屋呢也改装的跟教室似的啊，就是前头有一个台，讲台。后面有块黑板，然后台下边有好多座椅，然后一会儿呢，我就坐那儿了啊。坐那儿之后呢，然后就看见台上呢就开始有人分享，啊，分享这，分享那。有一大姐呢说，我今年48了，啊，
平时呢心脏不太好，啊，有一次呢，我回家上楼，我们家住4楼，啊，我上到2楼的时候呢，心脏就扑通扑通跳，心慌，就觉得上不来气儿，啊，非常难受。后来呢，幸亏这个时候呢，我闺女正好回家了，啊，就是大姐说她闺女正好回家了，然后呢。给我吃了一丸速效救心丸，啊，然后呢还给我吃点这个安利这个蛋白粉和维生素 B 族，当时我就缓上来了，啊，当时我跟我闺女说，我说真的闺女，如果要没有你给我吃这安利产品，我可能妈妈可能当时就走了，啊，然后当时呢跟那声泪俱下的就说，嗯。这一下我就看明白了啊，这是安利嘛？安利大家都知道嘛，安利那个产品那种啊，分享会。然后呢，就那什么，然后这女的呢，就大姐呢，就哭的鼻涕一把泪一把的。然后，不过自从我用了这安利产品之后啊，我跟大家说。我每天从1楼到4楼，一点都不带喘的，这么多年了，什么毛病都没有。前一段我去体检去，我跟你说，三高什么就什么全都解决了，就身体倍儿棒，吃嘛嘛香。我跟你说，大家就一定要相信我们的产品啊，也要相信安利这份事业。咱们今后一定要啊，聚成就是拧成一股绳儿啊。咱们一起努力，今后咱们一定能成功。咱们要相信安利这个事业是一个非常的好的事业。台下就啪鼓掌。一会儿呢，二哥呢又上去了，说今天呢咱们来了一个新成员啊，刘二手啊，咱们让他上来给咱们讲两句。底下咔就鼓掌。你说让我讲可以是吧？你事先你跟我通个气儿，你跟我说二手，今天你得上去讲两句啊。事先根本就没跟我说啊，就让我上去讲了。你说那我说什么呀？我第一天来，对吧？但是呢，人家都在那儿鼓掌，然后眼光都这么着看着我，咔鼓掌啊，等着我上去呢。那就上去吧啊！我说大家好，我叫刘二水，啊，今天第一次来啊，很荣幸能加入咱们这个大集体。对于这个产品呢，因为我今天第一天到，听了前面几个前辈的介绍呢，我有一个稍微感性上的一个了解，啊，对于这份事业呢，我也非常的看重，也看好啊。其实呢，之前呢，我自己呢也经商了很长时间，我的经验就是，穷人总是把自己兜里的钱变成别人兜里的钱啊，总喜欢买买买，今儿买这个，明儿买那个。啊，从肚子里兜里的钱掏出来给别人，而有钱人呢，都是想尽一切办法把别人兜里的钱变成自己兜里的钱，啊，希望呢，今后我能跟大家啊团结合作，多多的把别人兜里的钱变成我们兜里的钱，好不好？底下就开始鼓掌，好，啪就鼓掌。当时呢，我觉着呢，我说的也不太好啊。其实呢，我是根本就不想往这堆里凑，但是既然已经来了，再一个呢，二哥呢，跟我来之前说的特别热情，我就顺势呢，就讲两句啊。分享会开完了，然后大家伙呢就一块说约着一块吃顿饭去，说叫上我一块儿。这帮干安利的上哪儿吃饭去呢？去了一个学生食堂，好像就是个学校，啊，学校里头那学生食堂，为什么去那儿吃呢？便宜啊，学生食堂里的东西便宜。我就跟大家说，那会儿干安利的人啊，都是那个下岗职工啊什么的，反正，怎么说呢，都是社会最底层的人员啊，没什么钱，经济都挺拮据的，然后去那个一个学校里的学生食堂吃饭去。那馒头2毛多钱一个，一盘菜3块多4块多，很便宜。我们6个人
我们那一桌当时六个人，要了12个馒头，啊，5个菜，啊，那个菜比人还少。然后那个二哥呢就跟我说："二婶啊，我们出来啊都是自己照顾好自己的。"我说："行，我懂，我懂。"你就二婶二哥跟我说："二婶，你想吃什么你就自己，该动筷子动筷子，别客气。"我说："好嘞。"我就吃呗，我夹了几口菜。当我夹到第三口菜的时候，我说我拿个馒头吧。这馒头这会儿已经没了，就是已经被大家都吃分光了。啊，这个时候呢，二哥呢手里头拿着一个馒头，一边咬着一边跟我说："二婶啊，咱们出来呀，就是得自己照顾好自己啊。"我算是明白了，啊，行行。结果这顿饭呢，我也没吃饱，啊，接下来几天呢，就是各种分享啊，就是，有些时候还得坐火车上唐山的一个大会场去分享去。我问二哥为什么得去唐山呀？二哥跟我说，北京呢，它毕竟是首都啊，你说一开一个上千人的大会呀，这个挺敏感的啊，所以咱就去唐山。啊，我说那你们去吧。我不去了，就这样啊。那个天天的，就是开会分享。有一回分享完了之后呢，二哥说让我说我的想法，到底想不想加入安利？我说我不太想加入啊。二哥当时脸色就不好看了，说今天我还得给你上课，走，一会儿咱俩吃顿饭去啊，就。边上那个羊蝎子火锅，我已经吃饭呢，我带劲。我平时喜欢喝酒，啊，吃点羊蝎子，喝点啤酒，不是挺好的吗？二哥呢，点了一锅羊蝎子，啊，我说那来瓶啤酒，咔一喝。二哥呢，就我说二哥你不喝点酒啊？二哥不喝，他就看着我喝，跟我讲这个安利事业，啊，我就听着吧。一瓶酒喝完了呢，我又来了一瓶啤酒。这会儿呢，二哥脸色呢就不太好看了，我说二哥，咱再往里头加点菜，咱这一锅羊蝎子里头全是羊蝎子，咱涮点菜，来点腐竹，来点菜。我说那个服务员来点腐竹，再来一个油麦菜。二哥说二婶啊，你吃得了吗？我说这就这点羊蝎子能吃得饱吗？我说二哥你也一块吃啊。二哥不说话啊。后来我明白了，二哥呀，没那么多钱结账，啊，就这个干安利的呀，哎呀，可能我说这又得罪人了，啊，没有什么太经济太那啥的，最后呢还是我结的账，二哥一看我结了账呢，然后就说："二手啊，这饭钱你结了，这样你回家你打辆车，打车钱我给你出了。"我说："不用不用不用，真的二哥，谢谢你了，不用啊，我自个儿来吧。"我一想呢，吃顿羊蝎子，多点俩菜都得瞪我，你说这个是吧？当时这整个这个情况啊就是这样。那个时候呢，我整个这个人啊就是希望什么呢？也希望重新上班，然后在社会上呢找到一个自己的位置啊。可以说当时呢就是。通过这种朋友介绍也好，自己找也好呢，各种工作、各种岗位我也试过，但是呢，就是觉得很难融入啊。后来直到有一天啊，那个我那个小麻辣那个餐厅里头呢，那个服务员给我打一电话啊，就说："刘哥，你赶紧过来吧，这儿有点事儿。"我就过去了啊，后来呢，有那么一客人挺横的，就说从那个餐厅那个麻辣烫里头啊吃出来一只蟑螂，咔嚓给放桌上了。你看这个齁老大啊，我一看那哪是蟑螂啊，那一土鳖啊，那菜里头能有那玩意儿吗？啊，我一看呢就是找事儿的，就是找事儿的啊，它里头放着一土鳖，他自个儿弄进去的肯定是。我呢不想跟他磨叽，我就说啊。这么着吧，啊，兄弟，
有什么话你直说吧，这事儿怎么了？你画个道儿，我接着。这哥们儿呢就说了，行，那咱就不绕弯子了啊，我就在这片混啊，我呢就叫赵三儿啊，那个以后你这饭馆啊，30%啊，我占股30%啊，然后呢以后呢这片呢，就你在这儿有什么事儿你就找我。啊，谁给你捣乱，谁给你找事儿，或者说工商税务那边事儿，我全管。我说，那你要不，那我要给不了这30%呢？他说，那这买卖呀，你就甭干了。我这明白了，收保护费呢。啊，我说那这样吧，兄弟，你先走啊，咱就是1礼拜之后，成不成的，我给你个信儿。啊，这兄弟走了啊，然后他说行。我说：“那你这个单得给我买了啊？”这哥们儿说：“你太不给我面子了啊！我出来吃饭就没买过单。”我说：“那是在别人那儿，你今天我这儿的，你得给我买了。”他说：“行，我买。”然后掏出手机来啊，一扫码，走了。这呢，就算摊上事儿了啊。今天的视频呢，就先给大家讲到这儿啊，下个视频呢，我继续给大家讲，拜拜。